部白色的小米11 Ultra。作为2021年的一代机皇，号称安卓之光的小米11 Ultra 上新的，但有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没有声音。无论是扬声器还是听筒，都是没有丝毫声音反应。加热之后打开后盖，可以过的防晒标我们就不得而知了。这一块保护挡板上面集成了一个无线充电，这似乎也是旗舰机的一个标配了。继续断开排线，咱们看一下这一个硕大无比的。大家都知道小米11系列20毫 WiFi， 其实呢没有声音这个故进水或者重摔变形的痕迹。这样的机况没有声音的问题，大部分都是这一颗 CPU 引起的，咱们把它重装一遍，问题都可以得到解决。